3暝2个国家音乐厅、2厅院甲国家交响乐团联手举办第1场的音乐会，有500个观众到场。新就任的文化部长李英德讲，已经感动，讲这场的音乐会以全球直播的方式，向世界证明台湾防疫有成，要来恢复正常的生活了。 这暝音乐感动足侪人的国家音乐厅总算袂个寂寞了，和国家交响乐团合作。另外一方面，嘛是向全世界直播台湾防疫的成功。测量体温，请靠近。验票进前是量体温，搁较热前嘛袂当发烧，喷酒精确实消毒。 热文新生活音乐会，敢若送票予500位2厅院会员，要坐到拢爱照防疫规矩来。就算是一家伙啊3个人来，嘛爱隔开坐梅花座，大家欢喜坐。就我们这2、3个月其实很少出门，不然我们之前都很怕有一段时间不太敢借书，连图书馆都不敢去。人家说会残留在书上面。期待，你期待第1场，对，所以不会，因为我觉得。 就是有信心啊！连台顶乐团成员演出的时阵，嘛保持社交距离，中用房啊隔开。不过有的艺文团体足着急的，梅花座卖票，敢若会当有5成。可以售票，但是呢有防疫的意识，好，比如说间隔座，2个礼拜之后呢，我们会跟 CDC 啊再来讨论，那么是不是可以全面开放，正常售票。 对倒位跋倒，就对倒位徛起来。国家交响乐团3月时阵，因为澳洲音乐家确诊，全团隔离暂停演出，搁再出发的幸运交响曲持续回响。